姐妹们，撸串儿。用了咱家万能烧烤料，味道太香了。这块肥。太香了，全程都用它，美味。妹妹，螺蛳粉儿。豆花。蘸满汤汁的豆花，姐妹们，和味坊的螺蛳粉搞活动，2种口味，经典原味加麻加辣，这2个都特别好吃。然后现在搞活动，32块9发9包，超级划算，史无前例的活动。我刚才吃的是加麻加辣的，把我给呛着，真过瘾啊！这个汤太鲜美了。我用腊肠炒的。
这是一袋的量啊，都是这种大长条的，没有断节，质量好。都是笋尖尖。朋友们，猪皮烫饭又来啦！刚出锅有点烫。辣椒，姐妹们，这个菜梗不腥啊，不腥也不咸，就是个小配菜，可以当小菜吃，不是咸菜。它就相当于一个小菜。小凉菜，一大口。甜不辣？大嘴和烤肠，肉老多了。烤豆腐。